这只挂白挂普通钩的。啊！哎呦，打头！啊！不行了，心态要崩了。我的肾上腺素用的真的贼烂，没想到还有这种压哎。好，完了，这翻的不好。怎么啦？哎呦！哦，看我快中风！我很确定他蹲在右边角落，我一直撞不进去，你知道吗？我也不晓得为什么。我很确定他在那，但是我撞不进去。我现在好像那个新手伏魔。快跑快跑！太丑了太丑了，受不了受不了，看不下去了！快跑快跑快跑！要不被压吧？哎，恭喜你！他从我旁边过去，然后没被我砍到，然后我不知道被什么卡住了。他顶不住了，各位！他顶不住了，他顶不住了！对，我炸的不是这一台，炸的是更远。那这一挂好像不能挂白钩哎。我是已经发现小屋是我的弱点，小屋撞的 like shit。都没撞到，这个好强哦，一点失误都没有，是这样。No， 怎么不是破板，是被压？哎，这个石头堆开的也是有点麻烦呢。完了，我耍白痴，我其实直接普砍他就死了，干嘛要硬要用冲的？心态被打击到了。好了啦，可以了，真的。他死了，他死了。
应该是怎么样都活不了。可是我发电机快没嘞，怎么办？我剩两台，只有三挂。B， 真的是地气的。他们的壁怎么开得这么缓啊？他不知道这边的地形现在长什么样，可以追他。这个我有挂过天灾钩吗？我有点忘记我挂的那个是哪一只。不行，要开始挂天灾钩了，再不挂我要输了。哇，我以为这块石头不能滑欸，结果可以。他被我骗到了，结果我没挥刀。对 AT 团，他想要来帮他打。我有点忘记我谁没挂过天灾钩了，都没认真记。P 四挂过了，三不知道没有挂。好 ，P 三挂过，剩 P 一跟 P 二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把我当瞎子，被我看到了。配回来，配回来。杀这只好了，这只挂白挂普通钩的。啊！哎呦，打头！啊！不行了，心态要崩了。好猛哦！打头加一个 BH， 再把我节奏整个打崩。他已经修了那个人。哎呦，你又来！树那么粗，一根不能撞是怎样？闹格。刚刚一套鬼子康博把我打得迷迷冒冒、欸、我是一个头昏眼花哎、欸，真的是一个打头，然后我心态一波，然后我想要快点把他放倒，然后他再接一个 DH， 好猛、喔。
冲不出去，为什么 ？No！ 完了。地基了呀，难受了。不是他们大屋的窗户开的真的很好。我有一个天灾弓没用到，哎、欸，有点尴尬。这是有点尴尬。他不会也有打头吧？我知道最后一只在哪，最后一只在这根钩子的，我现在脸上看的这个方向。刚刚那边有乌鸦飞起来，应该还在。哎，这是抓不到了啦，因为它有尖的，不要走吧。这个人还要秀 DH 是怎样？他还想秀，他应该有 DH 哦，应该这个 Hikaru， 他刚刚那个距离是想按 DH， 只是因为附魔的那个。只要时间太长，没办法抬他。你看他有 DH， 他刚刚想按，我没嗅到。